迄一天到宜兰，正位的阿公阿妈教我讲，什么是查某囝产。啊，就查某囝啦，转来总是，甲老母啊，伊啊，这三个啊，这三个话，啊，就拢无，啊，好啦，你爱好个，你爱好个啦，啊，就做查某囝产。啊，其实是老母愿意要好个啦，啊，即马若他孙后仔咪讲，啊，阮咧查某囝产。其中一位阿妈，因兜有种土豆。我是种土豆的阿米啊。土豆是真好食，啊，不过真困难，真艰苦。六月冬的时候有挽土豆，进入啊，啊就爱挽土豆啊。较歹咬食，较酥，滚袂烂，袂散去啦。较芳，佫较好食，较芳。阿妈，你有卖土豆，啊，恁查某囝倒来会甲你摕土豆啊？我查某囝无爱食土豆。你细汉食惯水，食了有咩啊？龙山海山，宜兰上盖赞。